这位男嘉宾来自百合网，来选你的心动女生。男嘉宾在选择心动女生的同时，系统已经为他匹配出了智推女生。当他进入权力反转的时候，我们将公布智推女生参与恋爱选择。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您的第一个诉求是？我希望我们每天可以分享彼此喜欢的短视频。解释一下啊，就是我感觉分享短视频的话吧，可以增进彼此的一个感情，而且呢会更加了解对方。哦。然后第二点呢，我是感觉自己呢平常也会分享自己拍的一些vlog 一些短视频，我感觉这样会比较有趣。20号。男嘉宾，我想问一下，你平时喜欢看什么类型的短视频呢？我的类型比较杂，有体育，有音乐。都有，就是会分享给女朋友的。我没有女朋友。哎呀，说话很严谨。前女友，跟前女友分享过什么？哪种类型？我会跟前。前女友的话会分享一些比较可爱的一些小动物啊之类的。哦。14号。你好男嘉宾，是齐齐哈尔的人脸都这么小吗？我有一个朋友，她的脸也特别小，一个女生。没有吧，我可能是个人原因，就从这个初中开始，这个就脸就不发育了可能。你的第二个诉求是？我不希望对方因为我在夜间的时候啊给我发信息，然后没有及时回复而感到生气。我们先来统一个认识，夜间是指哪一个时段？对呀，夜间的话是在这个10点半以后。我想做一个解释哈，就是因为我的工作原因，我的时间呢就必须在10点半就上床睡觉了，然后早上的话就可能6、7点左右就醒了，慢慢我这个时间这个生物钟就变过来了，然后我也感觉这也不错，其实每天的时间都很充裕了。大家刚才听到10点半是夜间都很震惊，是什么原因？是你们就觉得时间早了吗？10点半不叫夜间吗？那应该叫什么？黄昏还是傍晚？我觉得是这样的，黄昏、傍晚、晚上、夜里。哦，这属于晚上，我这么理解没错吧？10点属于晚上，夜里12点以后，他们熬的叫夜，他们熬的不是晚。咱们是同龄人，对不对？9号。那我想知道，就是如果说晚上不回消息的话，你会怎么样给到女朋友安全感？啊，我会在第二天的时候给你进行一个合理的解释，等第二天，你不觉得什么都晚了吗？对呀。他说我现在你要再不回，我就要那个啥了。你说等到第二天，那什么事儿都完了。而且可以给我打电话，然后有什么重要事情的话，我还是会接的。可能有的时候这个一个信息这声音比较短促，但是一直打电话的话我会听到的，是这样的。他的这个状态很像我83岁的老妈。就是这个，我发信息发50条都不带回一个字的，然后打电话他可以接到偶尔。其实这个他那个问题有点小陷阱，你已经给了他安全感了，因为你每天10点到10点半就已经上床睡觉了，这就是非常有安全感的作息。女生没有安全感并不是10点之后你不回她消息，女生没有安全感的事情是你有时间回别人消息却没有时间回她消息，这才让人没有安全感。4号。大家好，我是新来的女嘉宾苏林秋，来自北京，是一名股权投资经理，同时也是一名文化科技公司的创业者。其实我是特别能理解的，因为我们工作也特别忙嘛，有时候经常是到周6或者是周5的时候才会想到说要不要和朋友回一下消息。那你可以接受说我可能今天不会回，明天也不会回，到周5的时候再回消息吗？
我想解释，就是说一下啊，就是这个安全感啊，它我感觉是在，双方呢了解彼此之后是会有一个安全感的。比如说，你确实知道就是你男朋友啊或者女朋友的一个作息时间，那就是在这个晚上十点之后就要睡了。我感觉这样的话，他其实就会有一种安全感，他不是去找别的女生或别的男生，是这样的。好，来看片子。我是王毅，24岁的东北小伙。虽然我看起来呢很斯文，不像是会运动的样子，但其实呢，我很喜欢对抗性的运动，我很喜欢打篮球，还是校队的主力之一。只不过以前呢在东北老家打后卫，来了浙江后就开始打中锋了。我还喜欢音乐，大学期间通过我的努力游说，组建了一支乐队。因为大家只有在假期时才能凑到一块排练演出，所以取名为假日乐队。但乐手只是我们的隐藏职业，大家呢都各有主职，而我呢其实是一名高中语文老师。为什么想做老师呢？在我小的时候呢，因为我成绩一般，但是老师觉得我做事认真负责，就经常鼓励我。受到他的影响，我就想成为一名教师。我感觉呢，教育不仅仅要教好书，更要育好人。我刚执教一年多，还算是个新手老师，但新手就有新的办法。在教学上，我会用音乐开启课堂。在教学古诗词之前，先弹唱一首与诗词主题相关的歌曲，让课堂迅速升温。下课时，我会带着他们一起打篮球，一起唱歌，学生们都会把我当成知心大哥哥，平时不会跟家长说的话会毫无保留地和我倾诉。很多家长对我的评价呢都是非常好的。前一段时间呢，有一个孩子呢因为身体原因暂时休学了，但是回家之后啊，他爸爸给我发微信说，孩子跟我说，你是他从小学到高中遇到的最好的老师。听到这句话我感觉很感动。和学生们待在一起的每一天啊，都活力满满，希望自己的学生们学业有成，那当然他们也希望我。好了好了，我去我去。你现在教高几？我现在教高一。二号，男嘉宾你好，我父母都是高中老师，然后您的作息跟我爸爸几乎是一模一样，就是因为是要带早读课，对吗？对对，要上早读。对对，然后他又是班主任嘛，然后他可能会起得更早一点，但是就是我爸对我就是说教会比较多，因为平时跟学生开班会啊那种。那如果你在恋爱当中，会不会比较喜欢跟是女朋友讲道理啊，上课这样？我上课的话和这个私下是不太一样的，有用一个词来形容啊，就是比较有反差的一个人。就是上课的话可能跟学生用一些上课的语言，那下课的时候跟别人在交谈的时候很自然的。你上课讲话什么样？你能展示我们看一下吗？一些比较特别的一些教学方式啊。哟，好，可以，我感觉可以。之前我们上了一堂公开课嘛，然后就是上那个沁园春长沙，然后当时那个单元的主题是关于青春的嘛。然后呢他们上课的话就是这样啊，我们后边是校长，这个还有各位语文老师都在台下，就他们就非常的紧张。这个时候我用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方法，我就把这个音乐啊和这个语文课就结合在一起了，我就给他们弹了一首歌，就是那个朴树的那个那些花。这个时候啊，我就看同学们的眼神啊，从最开始的一个紧张到后来的一个震惊，因为我之前从来没在课上弹琴，然后后来逐渐就放松下来了。我们有同学说，老师这歌我会唱，我要唱给你听。也有。你想不想唱？现在。现在吗？哇哦。
在很久很久以前，你拥有我，我拥有你。外面的世界很精彩，外面的世界很无奈。当你觉得外面的世界很精彩，我会在这里衷心的祝福你。谢谢大家。巧了，这首歌走红的时候我正好在上高中。刚才我听他上公开课，沁园春长沙，不是有些诗用方言念出来会很有意思，要不要试一下？要不然你先起个头，用齐齐哈尔的话念一下。齐齐哈尔的话是吧？对，其实我一直以为东北好像是没有口音的。东北人都是这么觉得的。有没有人愿意用你们的家乡话念一下？二十三号。我是哈尔滨的，哈尔滨的语言在东三省其实算比较标准的普通话，我稍微那个夸张一点。卜算子·李之仪，我住长江头，君住长江尾，日日思君不见君，共饮长江水。不见君，日日思君不见君，共饮长江水，他肯定是这样的。三号。我可以用上海话讲。哎，来听听，很有意思。卜算子·李之仪，我住长江头，君住长江尾，日日思君不见君，共饮长江水。长江水。他读的这个呀，就是这个诗里写的那个“君住长江尾”的“君住”的地方，上海就在长江尾，所以他好在没见到君，见到了说的话，双方也不一定听得懂了。其实我感觉这个像这种方言读诗歌的话，我之前学生会，因为他们在记课文的时候可能会记不下来嘛，用方言去读一下这个课文诗歌呢，他们就很快的去记忆下来。我感觉这也是比较不错的一个。那你还有什么活跃课堂气氛的小招呢？比如说我之前当那个班主任嘛，然后比如说两个孩子闹矛盾了，我不会去批评他们，我会用一种新老师的一个比较独特的方法，就是让两个孩子学习一下泰坦尼克号那个经典动作。一个孩子从后面抱住另一个孩子，然后那两个孩子刚开始还很生气呢，然后后来抱在一起的时候就都在笑，然后感觉就一笑泯恩仇了。哎，这样挺好的啊。这老师太可爱了。男生有时就是这样，有一个台阶或者突然间一个哎一打闹就好了。嗯，好像他们有人说老师这个职业是特别容易子承父业的，就是父母双方是老师，下一代是老师的概率比别的要大。你没有走上教师的岗位。二号，我也算是一个街舞教师吧，而且我从小就挺喜欢教别人的，就是因为我会上我爸妈的课嘛，因为我爸的教学方式是会脱离书本，有他自己的一套那个教学体系，因为他是化学老师嘛，然后化学公式呢他就不会那么死记硬背，他有自己的一个树状图，然后到我去教那个学生一些街舞元素的时候，我也会先整理我的思路，让他们先学基础元素，就这节课所有的基础的舞步啊，然后再结合成一支舞，就是他们对我的影响还是挺大的我觉得。好，看下一条。美好的爱情呢，总是双向奔赴的，但在我这里似乎有个先后。我谈过三段恋爱，都是女孩主动追求在先，我被动接受在后。我觉得一直被追求也不是好事，感情中我不够主动，不知道如何恰当的表达爱意。我有两段分手原因都很奇葩。第一段恋爱呢，是在大一期间，当时我和乐队一起演出，他被台上的我所吸引，向我表白，我们就在一起了。有一次我得了唇炎，我不想让他看到我不完美的样子，他找我时呢，我就随便找个理由回避他，但他却觉得我在故意隐瞒着什么。
当时的我呀，是一个恋爱小白，完全不知道怎么处理。事后我打电话给他，想把事情解释清楚，但是没想到他开了免提，他的室友都在听，我就更无法说出事情了。他很生气，于是我因为唇炎被分手了。第三段恋爱，我们是朋友介绍认识的，不久后他便提出交往，我觉得我们挺投缘的，就答应他了。在感情中，他是一个希望事事都能得到回应的人。有一次打篮球，我没有及时回拨到他的信息，我也不太懂怎么去哄他，他觉得我一点都不在乎他，就向我提出了分手。这一次我因为打篮球又被分手了。在感情里，我既慢热又笨拙，每当我开始用心投入一段感情时，对方却厌倦了恋爱的热情。爱就像是渴望触摸却又害怕接近的幻影。有些人谈恋爱啊，喜欢找有前任影子的人，我不认同这种观点。我认为呢，两个人分开一定是有他的原因的，如果再找相似的人呢，那一定是会重蹈覆辙的，所以我不再会与前任同类型的人去谈恋爱。曾经在感情的世界里，我总是扮演等待者的角色，但现在我决定主动出击，勇敢地去追寻自己的幸福。22号男嘉宾，你在 VCR 里面说不愿意再找跟前任有相同特质的人，那是什么样的呢？能不能总结一下？他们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因为我大学期间呢经常去演出嘛，然后他们都被我在台上那种闪光的我去吸引，但是可能后来看到我一些其他的一些点啊，可能就不太喜欢我了。所以说我感觉他们共同的特点就是三分钟热度吧，可能是这样这么去形容吧。他这个话表达是有点问题的，他们两个的共同特点是都被我在舞台上的那个样子所吸引，但你要找不是共同特点，就是不要被我吸引。我这样理解，就是说他台上那个状态很吸引人，但是在生活中呢，他每天晚上10点半就睡了，基本上是每一天都是有规律的。也许那个女生呢，她只是看到了他一面，但不能接受他另外一面。那所以这一次呢，在台上他要把整个的自己都展现出来，希望完整的他被大家看见，被大家选择。而且他里面内在还有一种悖论感。就是真的喜欢那种文艺范儿，舞台上光芒四射那种演唱明星甚至摇滚巨星那种类型的女生，恰恰对她那种教师日常又是相对来说觉得太过平淡，就里面确实有这个特点。而且他发现三段都是人追她。对，我感觉用追这个字不太恰当，你换一个词我试试。其实我感觉吸引的话这个词比追要好，因为其实我感觉说无论是男追女也好啊，还是女追男也好，这个追就有种把人处于一种低位的感觉。对，语文老师说的对。21号哦，男嘉宾你好，就是我也是一名老师，我是一名特殊教育教师，然后我也是带班的，我的作息也和你的差不多，你会找一个和你比较相似的女生吗？时间的话相同的话可以的，其实是可以的，还是比较好、比较好的其实。那其他方面呢？其他方面我希望是一个稍微慢热的人。这都是热得快的。16号男嘉宾你好，我刚刚看到您的感情中你都是处于一个被动的状态，并且前两段感情是因为第一次是唇炎，然后你不好意思说，然后第二次是因为打篮球，都是不善于表达那一方，那你是不是准备下一任要找一个比较有热情或者能带动你情绪的另一半呢？其实我来这个舞台呢，其实什么呢，想改变之前的自己，因为之前都是一个被动的状态，我现在应该去主动出击，我是这样去想的。谢谢。唇炎是一种什么病？唇炎的话就是嘴的话它是极度干燥，然后会发炎。因为当时那个是他感觉舞台的我比较耀眼嘛，然后我就感觉有一种偶像包袱，然后我就可能感觉他不会喜欢那种
就是纯颜那种感觉，连偶像包袱都灭了两盏灯。王梦瑶，男嘉宾你好，我觉得两个人既然已经是恋爱关系了，这个纯颜应该也没有什么见不得人，就算见不得别人，我觉得也应该能对呀，见得了对方啊，就是。你觉得是别人喜欢的是你舞台上很吸引人的样子，是不是别人也会想去接触你其他面呢？但是你把自己封闭起来了。这个问题问得好，我感觉当时我是这样去想的，确实是说我可能感觉女生只是喜欢在舞台上的我，不喜欢就是在线下内向的我，但是现在我想改变这种观点，是这样的。那时候他年少无知，他现在已经决定要改变，他要主动出击。哎呀，我觉得男人女人都有那个阶段，我们小时候不也是一样吗？对吧，你喜欢大帅哥，然后有一天你正好脸上发了很多痘痘不好看，你就不想去约人家了，不想对方看，我觉得都很正常啊。最后一个问题，23号，男嘉宾，我想问一下，像你的老家是黑龙江齐齐哈尔，那是在南方这边读书吗？所以在浙江绍兴工作，那你要在这边定居吗？我有想法在这边定居，我不是在这边读书，我大学也是在黑龙江省读的。那为什么要来这边找工作呢？我是希望在外面多走一走。现在留灯的是4号、22号，有请4号、22号。男嘉宾的心动女生是哪一位？看大屏。19号。来看一下智推是。好，男嘉宾的智推女生是23号刘宇航。男生个性阳光独立，聪明好学，为人热情浪漫，有思想，有能量，有上进心，注重眼缘和感觉，喜欢自由奔放的生活。女生精致有品，细腻温柔，追求生活品质感和仪式感，感情里面在意对方行动爱的表达，偶尔有一点小黏人，两个人在一起相互欣赏相互理解，会逐渐变成默契爱侣，供两位参考。女嘉宾的资料看一下，毛慧蝶，进步者，少年气，梦蝶生，选一个。我选择少年气。二。热血青春，相信光，相信自己，值得美好的未来，永远充满活力，永远心态年轻，可能有点小幼稚，但因为简单而幸福。依然有点特别，纠结体，行动派。选择纠结体。二。选择超级超级恐惧症，但坚信一句话，没有正确的选择，让自己的选择变正确。刘宇航，我的理想型相处中的感受，无畏和浪漫并存。我选择3。我们可以无聊的在家躺一天，也可以突发奇想凌晨3点起床看日出，随心的生活，感受生活中所有的激情和乏味。苏林秋，创业爱好者，喜欢的人有一点坚硬，有一点坚硬吧。从小父母对自己陪伴很少，所以性格独立要强，不太温柔，不太会撒娇。希望未来的他能多给自己一点时间和包容，能找到对于爱情独有的温柔。最后一个问题，问4个女生。如果用一个学科来形容你们理想的爱情，你们会选择哪门学科？有劳动课吗？来，22号。我会选择语文。
因为我觉得我是一个浪漫的人，而且我最喜欢语文，然后我也觉得语文课就是中国人的浪漫。19号音乐课。对，就是我觉得我这个人还是比较随性的。23号我选择体育吧，嗯，豪放激情，然后阳光向上。4号我选英语吧，因为我觉得语言是我们沟通的桥梁，而英语是对外的，可能语文是我们的文化自信，但是英语的话是我们学会倾听别人的声音，所以我觉得英语是我从小学的最好也最喜欢的科目。来，要做最后的决定了，选中间两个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另外两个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个，你的决定是我的决定是港蓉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提醒您马上回来。港蓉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提醒您精彩继续。来，要做最后的决定了，选中间两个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另外两个女生你可以接手其中一个，你的决定是我的决定是22号为你写书，为你庆祝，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我学会弹琴棋，为你失去理智，为你写诗，为你庆祝，为你做不可能的事。用一门学科形容你们理想的爱情，我会选择语文，因为我是一个浪漫的人，然后我也觉得语文课就是中国人的浪漫。恭喜男女嘉宾获得了由港蓉蒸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港蓉蒸蛋糕，我觉得是真的，港蓉蒸蛋糕好吃不上火。首先他给我感觉很好，然后他是语文老师，然后他唱歌很好听，他跟乐队，然后看他的第二段 VCR， 然后我都很感兴趣，感觉他所有的点都很吸引我。因为他选择语文嘛，这个选择每个学科呢其实都有他自己的一个观点嘛。有一句话我特别喜欢，叫回旋铸青盖，刘卓带情人，可能说他选择语文的话，就感觉他特别适合我。我在杭州，他在绍兴，我们也挺近的。我觉得初步的约会计划可以是简单的在两个城市 city walk 一下，稍微那个拉近一下距离。港蓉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让我们一起出发吧。孟老师，那个女生是我看一下资料，在杭州工作，然后那个男生是在绍兴哈。对，两个地方也隔得近，祝他们幸福。